王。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陈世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魔降龙加帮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恶目首玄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猛。比剑弱小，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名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养审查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恶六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孝百水，一生结清。明不查商查，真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醉己，节奏罪人。无信一说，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地灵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泽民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各族替己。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
采衣娱亲，家有父老，无力为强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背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言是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一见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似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。直量多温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；军霸城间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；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；屈原丹城，不污品德，不污德品。枕戈待旦，精进不懈；犯言直谏，倘有未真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，举世浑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仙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维尔，万世长存。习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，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武困服，历时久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单寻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儿童印证。奈何已逝，族中一心。
公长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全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觉不愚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盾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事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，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，远者积卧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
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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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点完是领任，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如果有念得不好，再请各位见谅。大家晚安。国瑞读得很棒。谢谢国瑞前贤导读。感谢前贤慈悲。再见，晚安。好，国瑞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啊，大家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参师慈悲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点参师啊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优秀的视听前贤，晚安，晚安哦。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哦。感恩啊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刘小姐前线晚安。陈老板娘，陈老板晚安。前线晚安。前线们晚安。
愿将与上一点点功德，也会像自己的弟弟一样，赵天顺啊。愿那网络电视台有一点点功德，也会像弟弟赵天顺，祈求仙佛慈悲啊，帮助弟弟哦，往生弥勒净土外愿，多率天宫外愿，感恩上天慈悲。